欢迎来到 Lilo 聊频道。那之前我们有聊过很多期关于谷歌 AdScript 的一个编写和使用。那这一次的话，我们来讲一下谷歌旗下的另外一个产品，这个叫 AppScript 的一个开发工具。那这个的话，在我们之前的一个付费文章上面也有聊过，然后具体怎么进入跟一个看界面，这个我就不详细讲了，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个文章。那这一次的话，主要还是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产品的一个整体呈现效果和一些基础的一些使用吧。那么这个东西跟谷歌 AdScript 的区别的在于说，它能支持的一个范围更广，它能够牵扯到 Google Drive， 还有像谷歌其他的一些应用产品，而且它本身也能当做一个 API 去用。那么的话，这个后期我们会讲。那么首先现在先给大家讲一下它大概的一个使用方法是怎么样的吧。那首先我们来到这个主页面这边，会看到说这里是主编码区，然后左边这里分别有像编辑器、触发器还有脚本执行、历史这一类的一个选项。那我们现在只需要来到这个主编码区这边，我们简单来操作一下。比如说我们现在来打印一个数据，跟我们之前的 AdScript 是一样的。好，我们打一个 Hello 看一下，保存，等一下运行。这个执行会有点慢，有点卡，稍微要等一下。好，可以看到现在已经执行了，它的一个整体信息被打印出来了。那么的话，我们来到一个项目设置这边，然后我们去点开这个 AppScript Junction 清单这边，让我们回到编辑器，会看到这里有它提供了像我们那种 JS 文件一样的可以编码的一个地区。后续我们想添加功能后，我们可以直接在这里加。好，这个就是这个 AppScript 的一个整体呈现形式。后续的话会跟大家讲更多其他更深入的一些内容。